我最怕的就是它那个煎鱼会啪嘎鬼的东西。对，所以说这个冷锅冷油下鱼的话是非常好的一个方法，但是记得只有不粘锅才可以。在家内啊，来，牛肉颜色就不一样了，酱油一定要最后放哦，记得有没有？妈妈，你们看一下这颜色就出来了哈，看起来好漂亮。周一到周五下午5点，太太好吃惊。